朋友们大家好啊，我是关内小成。今天呢，咱们合了一对儿。刚才这个有一只桂皮母啊，已经大旺了。大旺的表现在啥？母鸟的大旺表现呢，就是它叼东西，找来找去，老找虚窝的地方。尤其在大飞笼里边，叼点纸啊，叼点塑料布，嘴里边一直叼着不放。然后找来找去，因为咱们没有挂窝嘛，它也找不到窝，它就老在这笼里边找能续窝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时候咱们去看这个鸟的泄殖腔，基本上就感觉出肿大来了。然后这个就说明这个母鸟啊已经起旺了。公鸟的起旺的表现呢，就是大唱。大唱，而且特别频繁，而且有追鸟的这种现象，不停的追鸟的这种现象，说明这个公鸟就是有起旺的这个现象。刚才我这块的有一个公鸟，然后这个桂皮啊是这个起旺的母鸟。它起旺了呢，我就给它这个放到这里边笼子里边单放着，一公一母。然后这个配一下对儿，挂了一个窝，因为这个母鸟刚一进来呀，这个母鸟起旺以后，它就开始啄这个窝，它有可能要续窝。如果说这个不出意外的话，10天8天呢，有可能都有下蛋的这种可能啊，80%它要10天左右它要下蛋，因为我想让它当保姆，所以说它这个公鸟旺不旺没关系啊，只要说母鸟能下蛋，它就可以当保姆。咱们看一下这种鸟多长时间能下蛋啊？刚才我也看了一下这个泄殖腔，的确是起旺的表现啊。母鸟泄殖腔起旺的话，它就是特别平，然后特别粗。它那个泄殖腔那口特别粗，有那个感觉有肿的那种感觉。公鸟呢虽然说没有大旺，但是这个母鸟大旺，它只要下蛋，它就会繁殖，给别的鸟喂鸟，因为它这个公鸟不旺，有可能下出来的蛋呢肯定是白蛋，但是可以替窝用，因为替窝的话不影响啊，一点不影响，只要它能下蛋，它就能替窝。这就是看这个育鸟起旺不起旺的一个这个表现。公鸟呢一般大叫以后，因为换完羽以后，它就会慢慢的开始大叫。大叫以后，基本上1个月左右，就1个月多一点啊。这样的话，基本上就是成蛋的几率会大一些。如果说刚开唱，基本上这个时候不见得就是说这个能成蛋，有可能80%以上是白蛋。但是呢，就是说咱们如果说养的少，也没有太大关系。感觉这个公鸟大唱了，开始有点追母鸟这个感觉了，也可以啊。有可能这个一窝下5个蛋呢，有3个4个不成，但是有1个成。但是第2窝的时候，基本上都没什么太大问题了。它们间隔也就是1窝鸟的这么一个时间吧。找的话，有可能第1窝白蛋让它孵着，也不要动它。等它这个自己如果说全是白蛋以后自己弃窝了，咱们再看第2个，再看第2个第2窝，因为头1窝它经过孵化10多天，然后再经过孵化弃窝以后，再有个10天8天，基本上这个公鸟都能用了。所以说，如果说怕白蛋，尽量晚几天合，晚10多天半个月合。如果说头1窝咱们可以试一试，下1窝白蛋也问题不大。今天咱们合这一对儿，看看它多长时间能下蛋。我估摸着一般10天左右吧，有可能晚一点，半个月之内，基本上没太大问题。就这一个桂皮加一个红袍，咱们给它合上看一看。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啊，喜欢的咱们点赞、转发、加评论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再见，朋友们。